Hello，劉洋，我是嘉文卡門，歡迎你來到新加坡。好開心你喺新加坡有2場嘅演出，希望你一切順利。對了，到時候我們會送花籃到現場，為你加油打氣。你好，劉洋，我是王子燕，在馬來西亞。你還記得我嗎？我知道你下個星期會去新加坡有一個演唱會，然後呢，我想祝福你，good show， 演唱會成功，最重要就是身體健康。你看我現在做什麼？我就是運動，因為呢，我覺得身體健康是很重要的。只是你有一個身體的一個健康的身體，你才可以唱很好聽的歌給我們。只是我有一個健康的身體，我可以永遠的支持你。然後雖然我不可以去，我送上你一份小小的心意，希望你收到的時候會想起在馬來西亞還有一個阿姨叫王子燕，永遠的支持你啊。Good show， 劉洋。Hello，洋洋，我係淑嫻啊。我而家呢就因為有工作在身，所以嚟唔到新加坡去支持你。但係我同你一班嘅 Youngers 都會香港支持你嘅。你喺新加坡要繼續努力，加油！祝你演唱會一切順利。洋洋，恭喜你啊！可以衝出香港去新加坡演出，作為你鐵粉嘅我哋真係覺得好驕傲。雖然我哋唔能夠親自到場支持你，但係我哋嘅祝福一定會送到㗎。洋洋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企喺台上面係會閃閃發光㗎，你係天生屬於舞台嘅。咁我哋期待你喺新加坡嘅演出大成功，繼續驚豔舞台，炸爆舞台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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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！你是最棒的！嗨，洋洋，要冲出香港啦！我在廣州祝你新加坡演唱會成功，加油加油加油 ！Hello， 洋洋，聽說你在新加坡開演唱會哦。雖然我來不到新加坡來親自觀看的演唱會，但是也祝你在新加坡演唱會完美成功，愛你哦 ！Hello， 洋洋，嚟唔到聽你唱歌，希望你中意啲花啦。咁就希望好快可以喺其他地方聽到你唱歌啦。Hello， 劉洋，我係 Janice 啊，係你美國嘅 fans， 好開心知道你去新加坡度演出，希望你中意我送俾你嘅花啦，祝你演出成功。期待不久嘅將來過嚟美國，我哋就可以見面啦。